欢迎回来，学海无涯唯情是岸。有超过30名优秀的中国留学生，在中国驻洛杉矶总领事馆分别获得了由中国教育部以及美国国泰银行，还有新疆自治区政府以及晨光基金会3家机构，还有洛杉矶总领馆共同所赞助的奖学金。这30多名来自多个州份的学生，这一次除了获得丰厚的奖学金之外，他们也得到了自我发展的空间，还有鼓励。我觉得因为这是一个国家政府层面的奖励，在我心中是它的就地位是非常非常高的，因为这是一个国家层面的一个奖学金。我觉得它不只是在本专业领域的一种专业奖学金，它更看重的是我们整个这个跨学科中的它的一个科研学术的实力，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在颁奖仪式上，总领事刘健首先祝贺了得奖的33名学生，并表示这些学生的成功离不开他们的刻苦学习。他又表示，颁发奖学金也是国家和社会各界对人才的重视和肯定。我说这样的活动不是一次仅仅的颁奖，更多的是体现我们大家，这大家既包括国内也包括在美国的我们一些机构对人才的重视，对我们海外学子的关怀关心。我想这个奖项不仅仅是一次物质的一次奖励，更是一次鞭策，一次期待。正如他们刚才所讲的，这只是一个新的起点，肯定只是过去的成绩，我们希望在今后的学中间能创造一个新的优异的成绩。刘健强调，中美建交37年来在各方面取得了巨大成就，但人文交流是一项增进了解、影响两国长期关系的重要工作。留学生是中美教育文化交流的直接参与者，他非常期待各界今后继续对优秀人才的支持。天下卫视记者马俊采访报道。